方静斋的儿子，你好大的胆子哈！你一个人单枪匹马到我这里来要人，你还是方静斋的儿子？哼，你这是自投罗网，羊入虎口啊！ 爸，那你打算怎么处置他呀？他可是咱们的救命恩人。你住口！东海为我告诉你，我已经改变主意了。我们董家和方家，还有罗家，早已恩断义绝。你就是一辈子嫁不出去人，也不许到他家去当儿媳。爸，住口！东海妹，别怪老爸今天手痒您了，手下无情了啊！ 人，把方孟凯给我抓起来！哼，我跟方家这么多的恩恩怨怨已经二十几年了，我今天不能饶了你！弟兄们，今天晚上子时开刀问斩，严下去，董振山。 我是几位司令部的人，你要是杀了我，你们袍哥血流成河！董振山，不管是谁，就是天王老子我也不怕，我就不信那个邪，不信咱们就试试。董振山，爸，你要现在真的大开杀戒，有可能会中别人的圈套的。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。我既然说出了口了，就不能出尔反尔，否则我这张老脸往哪搁？ 那你还当着所有人的面让我跟他结婚呢？不是说变就变了吗？你，这是两码事。那方孟凯不死，我没法向弟兄们交代呀。爸，我觉得我们的当务之急应该是对付罗文昌那帮人。 如果真的杀了方孟凯，跟方家可就仇上加仇，冤冤相报何时了啊？梁小飞君子无毒不丈夫，我董正山闯荡了江湖这么多年，靠的就是敢做敢当。董振山，你赶紧把我给放了！董振山，你说话不算话，哪有你这样的？董振山！ 你啥人呐？啊！你怎么知道？废话，你这样蒙个脸，我就认不出你了。哎，你为什么救我？这根本就不是我想救你，我恨你，都走了我的戒指呢。他们杀了你，我就泄气了。那本来就不是你的戒指。那到了我身上，就是我的。你这是强盗逻辑。我跟你说吧，你快走吧，完了就没命了。哎，你还没告诉我，你为什么救我呀？ 是我家小姐想救你，我家小姐喜欢上了你。那行，那回头告诉梁小姐，她的恩情啊，来日再报，这婚就真不能结。废什么话呀！快走吧。哎，我走。对呀，不好了，方孟凯跑。